知道了，谢谢你啊。怎么了？是不是丁丁在剧组出什么事儿了？不是丁丁，是你的好儿子唐玉。哎，儿子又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挺好的。啊，这次行啊，太行了。哎呀，这两天没什么事儿，我去剧组溜达溜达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你凑什么热闹？在家待着，有好事儿我通知你。我才不要你通知，我亲自去。哎，老婆，哎，老婆，别生气啊，一起去啊。来，喝一口。走吧，跟我一起搞迎接去。我热情一点。我。哎呀，安鲁。是吧？哎，小罗，小鹿啊，有时间没见了啊。啊，阿姨好。你好。啊，罗导，你拍戏辛苦啊，我们呢，买了点吃的喝的啊，犒劳一下大家。谢谢您。哎，背下去啊。哦，彭总请喝茶。小鹿记得吧？来我们家吃过饭。记得。他上大学的时候啊，还和谭一块儿拍过短片呢。那个时候啊。我就觉得这小伙才华横溢，你看，现在是大导演了吧？啊，是，过奖了，还得谢谢时光影业给我们这次机会啊。陆导，我们家丁丁没给你添什么麻烦吧？阿姨，您这话说的，丁丁特别好，人又上进又努力，现在剧组所有人都特别喜欢他。但是他今天应该没戏，还在酒店休息呢。唐玉应该也在酒店处理公司的事儿。叔阿姨，跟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……不用介绍，我知道。唐总好，阿姨好，我是唐欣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不用这么客气，都是一家人。啊？对。啊。哦。啊，唐欣也姓唐嘛。对，都姓唐。对。叔阿姨，要不您去那边坐会儿吧，我们在拍着呢。啊，不了，对，不用了，不打扰你们工作了啊。一会儿啊，我们自己溜达溜达。是，哎，大家快忙吧啊。啊，对。唐欣啊，阿姨呢？准备了一些甜品，等你收工了去我那里吃甜品，好不好？拍戏挺累的。导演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。你看你现在这么瘦，吃胖一点。叔阿姨逛一下啊。哎，好，谢谢阿姨。哎，谢谢阿姨。行了，走吧。好好拍，那你慢慢逛。我们走了，叔阿姨再见。再见。哎哎，丁丁是？是什么意思啊？台上皇驾到，有好戏看了。妈，您不用一直看着我，您都看了我那么多年了，您心里想什么我很清楚。那事到如今，老实交代吧。我没什么好交代的，这是您孩子自己的事情，我也不方便跟您分享啊。你小时候什么事儿都迫不及待地跟妈妈讲，我不听都不行。妈妈很怀念那个时候的小宝贝呢。妈，我今年30了，不再是您口中那个小宝贝，您别再把我当成女孩养了。我不是丁丁，也不是您口中那个菜市场卖剩下的烂菜叶。您放心，我有自己的想法。杂志社的主编给我打电话说，丁丁，你现在拍戏也没时间出去啊。你看见爸爸呢，就给你买了点吃的用的。你看看啊，缺什么，爸爸一会儿啊再出去帮你买啊。
我什么都不缺，你们来不是为了拷问我哥的吗？放过我吧。丁丁，爸爸给你买了防晒，出去的时候记得喷上啊。丁丁，你背剧本是不是特别费脑子？要不爸去山里给你买点山核桃。哎，行了，爸爸，真的不用去了。我都20多岁了，我长大了。长大了也得补脑子啊，省得你妈老说你猪脑子。我怎么就成猪脑子了？还把猪脑子，爸爸说漏嘴了。爸爸还给你买了你爱吃的棉花糖，还有这个，啊，这个。妈，我是女艺人了，我要减肥。唐玉啊，组里最近都挺好的吧？爸，你都多少年没关心我剧组的事儿了，我妈她又不在。我问你啊，你和那小唐到底怎么样了？挺好。我就是觉得呀，得等我们俩关系再更进一步的时候再跟你们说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见过他了，特别有教养，我和你妈都非常喜欢。这次你跟我上点心，好好对人家，争取啊早点把他定下来。行。真的假的？我哥和唐鑫真的在一起了？哎，太好了。你小声点，别一惊一乍的。妈妈，消息可靠吗？我就说嘛，这两个人怎么看怎么不对劲儿。上次我哥和唐鑫吵架的时候，唐鑫自己就承认。你哥和唐鑫吵架？你哥30岁才找到女朋友，他居然跟女朋友吵架，他疯了？为什么吵架？因为我。你说说你，这么大人了，怎么还跟那小孩子一样啊？我紧张呀。你应该帮他们撮合感情，让他们尽快结婚。你怎么还能引着他们吵架呢？我也不想让他们吵架呀。你真是个猪脑子啊！怎么又说我是猪脑子呀？别说话，让我这个脑子静一下。哎呀，你说，这是我跟他爸妈第一次见面，我是不是得留个好印象？哎呀，哎呀，你理理我，你先别工作，你先别工作，我问你话呢。啊，你说，你说啊，你说，你说我这是第一次见他们，我是应该温婉一点、干练一点，还是羞涩一点好？这个阶段呢，在不确定对方来意的情况下，建议保持距离，互相观望。明白了。对于尤欢老师的建议，我一定认真实施。来。哎呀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他俩既然能为丁丁的事吵架，那证明他们感情浓度不够呀。你说咱俩要不要做点什么，让他们的关系稳固一些，再稳固一些？跟你说话呢。你儿子都跟女朋友吵架了，你居然一点都不着急啊？算了，你是指望不上了，我亲自出马。不过我觉得你说的也对，他爸妈可能不一定会来见我，毕竟我俩才刚在一起，可能他们还不知道呢，是吧？谁呀？这么晚了？哎，该不会是唐总吧？那我可得避避嫌。哎呀，不是。他今天晚上有报表要做，我先开个门。谁啊？我。这声音怎么有点熟悉啊？阿姨，唐鑫，你好呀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
阿姨给你带了酸奶，这酸奶每天喝一支啊，可好了。好，谢谢阿姨。有朋友在呢。阿姨好。你好，你好。那我是不是打扰你们了呀？啊，不打扰，不打扰。我就是过来找唐鑫聊两句。嗯，那你们继续聊啊，我等一会儿。啊，没事，其实聊吧，聊吧。一时比一时，人家都来了，你就别端着了啊。阿姨，那没什么事儿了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咱们一起再聊会儿吧。啊，没事儿，不用了，我还有点事情。哦，一起呗。啊，不了不了。阿姨晚安。哎，晚安啊，晚安。阿姨，我送送他啊。哎，好。不是，就剩我自己了，行行行，你可以的。可以，走吧，可以了。阿姨，您这么晚过来找我是有什么事吗？坐下说。啊。阿姨啊，就是，你不知道你唐玉爸爸他爱打呼，他声音特别大，我被他吵得头疼的不行，所以我想找你来聊聊天。聊天？啊。阿姨，要不这样，您要是睡不着的话，我让他们重新给你开间房。哎呦，这不好吧？要是我跟他爸爸一起来探班，然后分房睡，让别人知道了，还以为我们感情不和呢，这不闹笑话吗？是不是？也是啊，是我考虑不周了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没这个意思。那要不我们去丁丁屋吧，他屋大。丁丁那儿啊，我去过了，他好像已经睡了。我也不想去丁丁那儿睡觉，因为他也打呼，声也不小，跟他爸似的。啊？丁丁睡觉打呼？啊。哎，不过你别担心啊。啊。唐玉睡觉不打呼，他跟我一样特别安静。啊。阿姨，您渴了吧？我给您倒杯水啊。阿姨不渴，阿姨也不困，阿姨就是想跟你聊聊天儿。啊，你一定也不困吧？阿姨就知道你不困，是不是？啊，是不困不困。你看我特精神，特精神。那咱们就好好聊聊呀。嗯。好。哎呀，太好了。他对你体贴吗？周到吗？唐玉他还是很绅士的。嗯，那就好。我从小就教育他一定要绅士。你看过他小时候照片吗？没有哎。没有啊？哎呦，我跟你讲，他小时候啊，我给你看吧。我看看，你看他以前的样子。这还真是跟现在长得不像，不太一样啊！他那眼神，还有别的吗？你看这个，你看，你看看他唱的什么呀？女孩的小花裙子呀！啊，为啥呢？你知道吗？然后，还有这个，可爱的，对对对，可爱呀！这个尿裤子了，阿姨这样，把这个照片偷偷发给我，发我，快发你！行，哎，我先发你啊。唐总，一杯咖啡。谢谢。怎么看你困意这么足啊？昨天没休息好。我昨天晚上看了1000多张露屁股小男孩的照片，我天快亮了才睡。哟，还有这个新鲜劲儿啊？看小屁孩啊？嗯。你知道吗？他呀，就是半夜老憋不住尿。半年尿坏了10几套床被。哟，你们量挺大。笑什么？看着我笑呗。
唐总。嗯，唐总，没想到你四岁多了还会尿床。